你为什么会叫我一起？你仅称池中玉你们是同学，我们又是邻居，总不好一直不来往吧？喝吗？我和景琛一样，只喝茶不喝咖啡。这你都能忍啊？老公，喝咖啡吗？喝。真酸啊。哎，你跟你老婆在家都这么玩啊？第一次，不然心脏吃不消。挺吓人，是挺吓人。不是吓人，你学着点。学姐，吃枇杷吗？我吃。哎，你这枇杷哪买的？好酸呢。学姐，其实好好说话，别抽风。